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天来给大家分享一个免费的高效的搜索软件，这个软件对我们维修人员有很大的帮助。下面我们来举一个例子，假如说我要去查找我的电脑当中有没有储存的有 DAO ZQ9 这个主板的电路图，那么我们一般的情况下面会在此电脑，然后去查找，大家可以看到它的搜索的速度非常之慢。这个时候我们可以采用这个软件 Afistan， 它可以在百度里面去搜索，可以找到许多的免费的下载的地址。下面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软件点开之后它的搜索效率。我们只要把这个一输进去，秒出结果，这个速度快得惊人。这里面的电路图，我需要找这个 6801P， 只需要打开这个，我们输入完它马上就会显示出来，它就是这么快，去查找文件非常方便，好吧？今天一个视频就给大家分享这里，谢谢大家收看。